Okay, I think all the details about him, I think I already posted in our WhatsApp group. If you're interested, you all can look at the WhatsApp. It's all the details are inside. And then I think I pass over you now. Can you hear me? 我是黄建兴，就是你们的学弟吧？是这样，我在刚才那个 Andy 就说到那个肾脏的问题，那是99年，就是99年我半夜的时候就胃部疼得很厉害，疼得开始呕吐，自己是药剂师嘛，那什么药都有。拿一个胃药、止痛药，两个加在一起全部吃，吃来吃去都不好。不好了之后，接近凌晨就去了南华医院。去了南华医院，查来查去，没有查到怎么样的东西，没有，我说好了，你要照一个 X-ray 吧。照 X-ray 看到肾脏，左边的肾脏里面，人家是伸一块的小石头，一堵住你就疼。我的是 second， 像鹿角怎么样？他把你那个肾脏里面的空间全部给挤满了，那个血还一直供应过来，让你的这个肾脏去过滤嘛。可是你尿排不出去了，那整个肾脏就膨胀，一粒变成了四粒的那个膨胀的很厉害 ，renal colic 就是这个他们说这个疼啊，就好像生孩子一样，那疼得很厉害，没有办法。那医生一看的时候，这个没办法了，一定要动手术。第二天就动了手术，动了手术，测验了那个肾脏的功能，他说降下来剩下 15%， 我们留着他吧，应该在半年里面他能够恢复到，就是三成去，恢复到三成，哎，就不用理会他了，放心了，你一粒肾脏就可以活100年的嘛。那我说如果两粒不是活200年？然后过后在医院的时候就才真正的开始练功，你可以想象那时候你要怎么练啊？就在你的生殖器官那边一条管子出去，后面一条管子出去，啊，这边一条管子进来，睡要睡一边，什么东西都不能做，那就看书啊，练功啊，就是怎么样。然后半年之后他就跟我讲，当时99年。除了中央医院，没有其他的地方有 radiology center， 就是你必须要去这个它放射性的中心去看一看你的那个肾脏到底恢复了多少。因为我86、87年我是在中央医院做工的嘛，去到那边乱套关系，讲了也讲说这边的情况的时候，哎，所以我去到那边那些员工对我特别的好。整个那个仪器搬在我的前面，那个电视机搬在我的前面，我可以看着电视机，所以我知道那个是没有错的，那个 test 是完全没有错的。然后 test 完了之后，就拿了 report 回去看那个医生，梁曼龙，南华医院的，去到那边，他说这个做错了，你要回去，要再做过一次，这个肯定错了。我说为什么错了？ It's not possible to recover up to 95%。他说不可能恢复到90%，这个不可能，这个肯定错了。我说你大佬啊，去到那边等4个小时，冷让你半死在里面。I'm not going to do that。然后在那边跟他谈了之后，其实从那一边开始，你就真正的会体会到说，这个练气功啊，是真的是有对你身体有好处的。在大学的时候我们是打壁球多，运动多，全部都是要快的东西多，毕业了后出来的时候也是做运动多，人家跟你说气功抓蚊子，哎，那个太没意思了，不行，不会去理会。到自己出了大病大毛病，这边东西康复了，这个肾脏好了，才真正的开始去练习，才开始用心的去研究，看看气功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今天讲气功嘛，所以第一个就要说气功到底是什么。简单的说的话，气功就是基于天人整体观的锻炼方法，也就是说人要怎么样跟自然配合，
以便能够生活得更好，就是这么简单。而这个里面呢，它当然有特殊的要求。特殊的要求是什么呢？就是你的意识必须是专注在你生命活动上的。如果我在打篮球，我在打网球，我的注意力在哪里？我的注意力是在足球、网球。我在打拳击，我的注意力在哪里？是在对手，我要把对手给打倒嘛。我的注意力都在外面的，这个不算。气功的锻炼它有一个很特殊的内容，就是说你的意识是专注在你的生命活动上的。啊，专注在生命活动上是什么呢？你看图里面呢，就是这个素素，这个叫素素，就是说他们在动的时候你看不着他，人家不告诉你的话你看不出来。我们手去拿一杯水，我们的目的是水，是杯，那个杯子，你注意力是放在杯子。练气功的要求呢，就是说我的手伸过去的时候里面是怎么一回事，你就是把注意力放在里面去看里面是怎么一回事。然后在生命活动里面有意识活动，对不对？也有躯体的活动，躯体的活动是一个。那么在这个我们说意识上的活动呢，意识上的活动啊，它的内容可以包括什么呢？禅宗里面的，看你是哪一个门派的，有一些他们是就是说，好了，给你一个想法，你去想吧。你父亲还没出世之前，你是谁？让你去挖，哎，我是谁？挖挖挖了，你一直想，一直伸进去，伸到后面，啊，开悟了，那就行了，啊，就是专注在你的意识上，这个是一个。专注在你的动作上，那是一个。气功有四个重点，四个我们说，你只要是 comprehensive， 就是正统的气功里面，它有四个重点。第一个就是调整形体，怎么坐、怎么站、怎么睡，都有的。第二个呢是调整呼吸，调整呼吸啊，其实这个是一个很关键、很重要的东西，很多人，没有留意到这个东西的重要。你可以想一想看，你紧张的时候你是怎么呼吸的，你舒服的时候你是怎么呼吸的，啊，你记得你要跟人家打架的时候你是怎么呼吸的，对不对？舒服的时候是，哎，什么都不要紧。所以呼吸是跟意识跟生命活动是完全联系在一起的。在我练的功法里面，这个只能气功一刚开始的时候不太去要求你去主动的去调整呼吸，可是是从旁边过来调整。什么意思呢？是在通过动作，通过一些方法来调整你的呼吸。调整的意思，调整意思主要就是专注的能力。专注能力怎么说呢？就是说要你盯这个东西不可以动了，不可以看别的东西，就盯着那个东西你能盯多久。那个也是一个锻炼这个意识专注能力的功夫。啊，那个什么名呢，那个射箭高手魏飞射箭不是啊，那个跳蚤都能看到这个车轮这么大。就那个就是专注能力。调整意识主要就是你的那个专注的功夫。第四个是涵养道德，涵养道德就讲到道德，道德就要先讲一讲什么是道，什么是德。简单的说，道啊，其实就是那个体的 form， 德就是它的功用。如果说这个手表摔坏了，不能用了，也就是说它的道已经坏了，对不对？那么也可以说它缺德了。道跟德是连在一起的，不可能有形体没有功能，也不可能说单有功能没有形体，它是两个连在一起的。人是什么呢？人是从哪里来的？人是从人的社会来的，对吧？人是从人的社会来的。
小孩子出事了之后，你不让他在人的社会里面成长，你把他给丢给羊啊，你给丢给狗啊，丢给猪啊，你有了猪孩，你有狼孩，你有狗孩，外表看起来哎长大了还是一个人，可是他能跟普通人沟通吗？不行，沟通不来，他只是有人的外表，他没有人的那一个特殊的功能。人的特殊功能是什么？就是人的意识能够跟另外一个人的意识沟通，而其实这个就是人的本质。人的本质是什么？就是人的意识。而为什么我们说要涵养道德呢？那人的道德是什么？人的道德就是要保持或者说平衡这个社会的功能，因为没有了社会就没有了人了，没有了人的社会就没有了人了，所以人的社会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在七功的角度里面呢，涵养道德是第四个也是最重要的一个。而这个涵养道德呢，你要把你的身体照顾好，你还要把你的功能照顾好，而你的功能对于一个社会它最重要的是什么？就是保持这个社会的平稳，对不对？那你怎么样去保持这个社会的平稳呢？你要必须要能够调整你的情绪，能够跟社会沟通。所以涵养道德，你要讲到彻底的话，其实就是说怎么样去涵养你的情绪，怎么样去调整你的情绪，怎么样去把你整个人搞得能够跟社会和平共处。这是第四个，是一个重点，很重要的一个观点。可是呢，一般练功啊，没有太多人去注意这个。什么是气？气简单的说就是最小的单位。啊，中学的时候我们不是说了吗？你把什么东西拆开到最后，你拿到 atom 里面有 proton、neutron、electron 中子、质子，还有那个电子。啊，到中学的时候就学了吧，那个中子质子里面有 quarks， 夸克，夸克里面还有上夸克 ，top quarks。啊，到近期几年前的时候，那个欧洲那个 collider， 他们就发觉了，原来 Higgs boson 是证实，不是发觉，是证实 Higgs boson is probably the finest element。That builds everything， 就是最小的单位可能应该就是 Higgs boson， 啊，就是组成一些东西的那个最基本的那个粒子，就是 Higgs boson。我们简单的说是什么呢？就是说你不管说你长得有多漂亮，或者你长得是有多英俊，或者是怎么样，你都是英明神武，你都是这个最小的单位组成的，啊。不管是电灯也好，不管是地面地砖也好，木头也好，你把它毁到最后那个最小的单位都是一样的，我们叫这个叫气。这样就比较好理解一点吧。道德经里面有一些有一个第25章啊，他就说了这个。我常常说道德经其实是一个给科学家读的啊，它的篇幅里面一部分是讲科学，一部分是给领导者，做皇帝的，做长官的，做总经理的人读的。有物混成，先天地生，这个前面他就说了嘛，我不知道这个东西叫什么名字，字字月道，就是叫他的道，勉强的叫他，要给个名字的话，我就叫他为大。大呢就是去到很远，去到很远的时候呢，其实它就返回来了。你一个东西大到你不能够分辨的时候，那是什么呢？这边也是这个东西，那边也是这个东西，你能明白这个吗？就是这个地方，这个宇宙这么大，你在这边是宇宙，你在那边是也是宇宙，就是说你大到这个地步的时候，你其实是返回来了，你分辨不出来远和近了。然后他说
这个大，这个道啊，非常的大，天大地大，人也大。这个王是代表人，人也大。这个整个宇宙里面有四大，而人是其中一个。人法地，人呢、啊、的生活要靠那个时候啊，你要靠什么东西呢？要靠土地那边过来嘛。你狩猎也好，你耕种也好，你要靠土地那边过来食物。地法天啊，你这个土地能够供应多少，要看天气。地法天，天法道，天呢，它要根据道给的那个规律来进行变化。道法自然，他说道呢，道有他自己一套的东西，那个叫自然，自然而然的自然。你从这边里面看呢，我们可以知道一个东西，就是这个最小的单位的东西呢，可能老子是第一个提出来的，也可能是易经里面也有说的这个东西。易经里面说无极，这个是有关于自然进化传统哲学思想。易经里面说无极生太极，太极生两仪，两仪生四象，四象生八卦，八卦其实就是代表了全部了。道德经里面是说什么呢？道生一，道没有时间也没有空间，就是我们说那个 black hole， 那个黑洞里面的状态，时间空间都没有。道生一，一好了，这个有时间有空间，可是你分辨不出来，还是分辨不出来。道生一，一生二，二就是有一个阳，有一个阴，有一个阳了，生三，三就是阴阳和阴跟阳合在一起的东西，然后生万物。然后哲伦七宫的这个编创人庞和明教授他就提出了这个，他说混元子是第一个，他不用道的名称，也不用无极，他编了自己的东西，他说混元子没有时间没有空间。然后原始混元气就是一，就是这个很简单的气分辨不出来的。然后万物什么东西都是从这个原始混元气这边进化回来。可是呢，他提出了一个概念，他就是说人的意识，人的神经系统堆积起来的这个气是人啊，动物不行，它叫异元体。因为这个气它的功能不一样，它比其他的气不一样，它能够控制外面全部其他的气。所以他说这个是一个螺旋的变化，人的异元体，人的气，头脑的气，脑神经的气是在最巅峰的。现代科学里面对于这些观点有什么东西可以借来看一看的吗？有，已经有了好几位的科学家提出来了，意识是一种信息。Okay? 意识是一种信息，信息可以转化为能量，能量可以转化为质量 ，E 过的 MC square， 每个人都知道了。意识是一种信息，信息能够转化为能量，是近年来，有很多的这个讨论的一个课题。下面我简单的提了一些东西，就是Ralph Landau 1991年就说了，信息是一个物体。然后那个图里面那个 mass energy information 三个转来转去的。这个是一个科学家他提出来的，也是用了一个他提出了他的实验的方法。这个也说了什么呢？就是无形中他们已经符合了易经，或者是说是道德经里面所说的，什么东西都是从一个最简单的单位那边开始的。这个简单的单位呢就是信息。好了，那个是关于气的东西。气跟我们有什么关系？我们现在最主要的是要身体强健嘛。那么意识跟气到底有什么关系？是说有几个方面。第一个，宏观和微观。宏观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其实意识是控制气的。
你要造房子，你怎么造？是你的意识去把整个计划出来，然后你把你的计划交给你的 contractor， 你的 contractor 也跟着你的那个计划，用他的意识去决定要多少洋灰，要多少钢铁，要多少木材。所以这些东西是我们看得到的。而我们说了嘛，什么东西都是从气那边变化过来。从宏观的眼光来看，意识是统帅气的。从宏观的眼光来看，我的意识是统帅，造房子是我的意识在起作用，不是我的手，不是我的脚，是我的意识在指使我的手脚。啊，那么在围观的情况，它是怎么一回事呢？就是说，哎，你说的怎么样？这个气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气要解释不容易，可是你可以试一试，做一个简单的动作，就是两个手放着，微微的一拉，在那一合，你可以自己现在做，然后体会看两个手掌之间有没有什么特殊的感觉。两个手掌轻轻的拉开，不要碰上，轻轻的拉开，然后合回去，轻轻的拉开，又合回去，有感觉吗？有感觉的，给一个答案。这个讲不出来，可是你能够感觉到，有些人会感觉到说，哎，就好像有些压力啊，有人感觉到有一点温暖，啊，这个是微观的，微观可以去到什么地步？等一下我们再讲。人的意识统帅气，人得病呢，在某一个层次上，我们可以说，就是因为人的意识有意或者无意之间，有意或者无意之间，把这个气给统帅错了，走向不对的方向去了。这个呢，我们做一个微观的实验啊，你看啊，这个手。每个人这边都有一个 crystalline 啊，你把两个 crystalline 放在一起，合在一起，你量一量看你的两个手，你的手掌是不是长短一样的？做了吗？做了啊 ，OK。现在你怎么样呢？左手放在大腿，右手垂下去，垂下去，你闭着眼睛想，想什么呢？好，你现在就开始想，说你的手越来越大。手越来越长，碰到地面，穿进去地球里面，穿过地球的另外一边，去到地球另外一边的蓝天去了。手真的长啊，大呀，穿过去了，越来越大了。好，你现在把手拿起来，再测量一次。看看是不是比较长了，再测量一次，两个对着比一比，看看你的手指是不是比较长了。右手的中指比较长。可以看到吗？你们要本身试才可以的。 OK， 自己试。 Can you maybe help them to do it one more time? Is it OK?OK, now, everybody try to follow the instruction.、Thanks. 左手放在大腿上，你现在要知道这边有两个横纹，两个横纹放在一起，手合在一起，先看一看，哎，我两个手是不是一样大小的，是吧？然后我的左手放在我的大腿上，我的右手我垂下去，放在身体旁边就垂下去，然后就一直想，想说我这个手越来越大。越来越长，啊，我的手，你自己去想啊，我不帮你想了。想到我的手啊，碰到地面了，我的手啊越来越长，穿进地里头去了，穿过地球去到另外一端去了，一直在想，越来越大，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啊。然后呢，我再对比一次，啊，两个
两个 crystalline 放在一起再对比一次，看看是不是比较长呢？长啊，比较长。How is it? You all feel anything or not difference or not? You all can unmute your microphone to say something? No. Slightly longer. 这个长的 ECF 长了很多。长了很多的是天才。Hey, can it be illusion 呢、啊？你自己想象你就，你的手自己这样 adjust 来去。他想到有想要想象去调整其他地方了吧？想你先来就进来的，那就是 back it first 了。我2005年我去欧洲的时候，我做了这个实验。那在荷兰那个时候，那个老太太过后就跑来过来跟我讲，她说啊，Sir, you're not supposed to do it here. You know, this is hocus pocus. 她说这个是巫术，这个不可以做的啊。这个我们国家不允许这样的东西的。我说你错了嘛。你这个你去想，你意念在那边，其实呢血就往那边流，你的微血管就膨大，膨胀了起来，你的手不是大了吗？就是这么简单。我说你不信的话，我教你另外一个方法，也是很简单更快。你现在用你的手掌往那个墙壁出力的拍拍五下就够了，拼命的拍五下够，哎，肿了，大了。这个不是什么东西，不是什么特别的东西，只是告诉你说你的意识可以统算记忆的变化，就是这么简单啊。然后我们说了，这个是微观的情况，对不对？就是你没有看到的嘛，不像是在造房子啊造家事啊怎么样，那个能够看到的啊。现在呢我们在做一个实验，你把你的手掌，哎，去了，你把你的手掌立起来啊，立起来啊，对着镜头。好，现在你感觉一下是不是有东西划过你的手掌，你闭着眼睛体会一下，是不是有东西划过你的手掌？有吗？看看有没有。你晃动一定有空气了吗？我不需要动啊，有了。有没有那个感觉？这个呢，其实是我们叫外气实验。什么意思呢？外气，这个气啊，它是信息，它不是能量。能量不可能从这边，你有些朋友都在好远嘛，是吧？在洛阳的都有，对不对？不可能去了这么远。其实就是告诉你说，这个气它其实它的性质是一种的信息啊。这边一花，你那边感觉到，不是因为说我的能量去了这么远，而是那个信息去的这么远，可以透过视频去了很远。外国人做的实验呢，7300公里外，意念想那个地方那个 photo multiplier 亮，它就亮。好，人怎么得病？《黄帝内经》里面的病理观啊，上古天真论，上古之人其知道者法于阴阳，他们就是符合阴阳的要求啊。太阳起来了起身，太阳下山了睡觉，合于术数。只是说他们懂得锻炼，懂得锻炼身体，事营有节，起居有常，不忘坐牢，故能行以绳聚，而尽终其天年，度百岁乃去。这是以前的人为什么能活得那么好呢？能够活超过百岁呢？到了100岁才拜拜呢？就是他们懂得照顾身体，根据这些要求来照顾身体。
气功里面我们把病理观给分成两个大部分，一个是外因，一个是内因。外面就是物理外伤，生物入侵啊，化学作用啊，睡眠不足。内因可以是遗传因素，气机失衡，情绪干扰这些东西。我们简单的讲一讲正确知识。其实我看的病人有很大很大的部分，因为我也是 therapeutic massage 的那个的人嘛，所以我看的这个推拿的病人也是很多的。这个正确知识看起来很简单，可是十个里面九个做不到。做不到为什么呢？里面气不足啊，气不够，撑不起来。你要他坐在好像我们说这个正确的下面的啊，你的右手下面的那个，你要他这样做的话，一般人做不到十分钟他就塌下来了啊。真的，一般人做不到十分钟，要是中间有一个东西拖着这个他来好一点啊，身体的重量交给了那个靠背的话他就好一点啊。这个看简单，这个坐姿看简单，很少人，目前年轻的很少能够做的这个保持这个姿势。为什么？内气不足。这个呢，电脑坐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我看的病人里面不少是 Fitrade Journal 那边过来的，那个做电子厂里面的，大多数来了我就跟他们说，这个电脑坐你一定要买一个啊，因为他们大多数就是用着 notebook。 你要是用了 notebook， 一般呢、啊、用 notebook 的姿势最糟糕，可是有了电脑坐它就不一样了，完全不一样了。有了那个托盘，那个支架，完完全全就不一样了。我其实我往外地走的话，我的那个 computer 的那个 support 是跟着我走的，我去了哪里我都带，去了外国，去跟这个卫生部开会也是带着去的。The PC rack you can buy anywhere， in fact， 淘宝一大堆。我给你看一个。这个是我随身带的，啊，很便宜罢了，我都忘了多少钱了 ，below 20 ringgit， 啊 ，but this is made of aluminium， 很轻很容易。我现在的电脑我是放在一个架子上面的，这样的话你可以发觉到姿势完全可以更改。Intel 三年前我忘了哪一间了，有个工人39岁。是工程师，做了一半掉了下去，他们大工厂里面有医生有什么的嘛，送医院，差一点死掉，隔了几个星期又中一个更年轻的30多岁，啊，为什么呢？颈椎出毛病，而一般的现在的西医还不接受这个，颈椎出毛病，这个血上不去，问题很大的。你用电脑要是这个姿势啊，肯定要出问题。你有了那个 rack。你有了这个架子，你可以这样坐着用，情况不一样了。这个颈椎啊不会往前塌了啊，这个非常非常非常的好用。我的办公室的呢，我的那个desktop 就像这个右手边的这个，这个是我定制的，我定制的，我就逼着自己站着做工。因为我们练功，我就站桩，就是站着桩，就是这么样用电脑。颈椎伤 ，text neck， 这个 text neck 这个名称好像是英国开始用的，就是他们用手机用到这个头啊，这个颈椎一个地方拉坏了。我已经看到两个了，很奇怪啊，在英国我看到的数据，绝大部分。都是23岁以下的，我这边看到两个都是安哥，他的颈椎这边扯得厉害了，压到神经线了，压到神经线到什么地步呢？就脚啊控制不了，手也控制不了，就是很僵硬。看了好几个医生都跟他讲说这个，是 Parkinsonism，
Parkinsonism， 可是吃了药没有效果。他找来找去，找来来看到我的时候，我说你这个，我介绍你去看一个专科医生。我说你这个不行了，我们没有把握能够把他给拉回去的，你这个要动手术。就看了南方医院的那个骨科专家，台湾回来那个，动了手术了之后才好了回去。不是 Parkinsonism， 是因为颈椎那个椎盘突出挤压神经，而他已经去到那个很严重的地步 ，vertical compression。我问了两个人，都是一个，都是这个伤。一个呢是用手机太多，一个是抓鱼做鱼的，捕鱼为生的。我说你这个你没有办法，你一定要改换你的，你再这样下去的话，你就肯定要完蛋了。不要小看这个问题，也不要小看安哥，很多个现在是用手机，不比那个年轻人少啊。中国人永远都是跑在前头了啊！现在这个淘宝有了，我没有买，就是架在那边啊，你可以舒舒服服的用你的手机啦啊，要不然的话，要你这么样拿着用的话，你就感觉到这个太丢脸了，还是怎么样，还是太累了啊。这个左手边的是罗马的那个厕所，这个呢是他们讲 French toilet， 我没去过法国，不知道现在法国那边的厕所是不是这么样，可是可以跟你讲说，我们现在一般呢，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留意到，没有留意到，因为我们看孩子看很多嘛，自闭症啊什么的，看到孩子很多的小孩子，11、12岁不能蹲下去了。不能够足跟着地平稳的蹲下去了，不行。第一，现在的父母大多数带孩子去哪里 ？supermarket， 不像我们的年代，对不对？不可以去草地，有蚊子啊，不可以去沙滩，肮脏。所以他们怎么样呢？好了，开始会要锻炼他们大便的时候，就是 body， 先一个小的 body， 慢慢。慢慢你就成长了，做了那个 bowl， 很少有人从小到大蹲的次数会跟以前人一样的。有一个笑话，就是那个在那个特朗普不是说那个墨西哥的围墙要建造起来吗？有一个就说了，那这么难嘛？他说你用那个侦察机飞过一圈，你就看到了，哪一个是美国人，哪一个是墨西哥人，你马上就看到了。什么意思呢？他说美国人不能够蹲下去的。那我看的病人里面很多是美国人，他讲了这句话的时候还是真的，美国人很多人蹲不下去的，而我们现在的生活习惯就跟美国人一样啊，没有蹲的，很多人不能蹲啊，能够蹲下去这个是很重要的东西。 You be able to squat， 你的那个大便，你的大肠的那个后面的通畅的力量就不一样了，就完全不一样。这个非常非常非常的重要，蹲是很重要的一个动作。而很多人他不能蹲，不是因为他膝盖有问题，而是他的脚腕有问题。美国的那个事情过后就有人说了，他说我们美国人天生我们的基因就这样，就是不能够蹲的嘛，有什么奇怪？墨西哥人的基因跟我们不一样。对，有一个教授就出来说了，然后废话，他说你出事的时候，每一个美国的孩子出事的时候，那个脚腕的松动度都是70度的，慢慢成长到30岁就剩下30度了，你到30度了，你就不能够下蹲了。Your Achilles tendon tightens up， 你那个。后跟腱呢、短掉了，不能蹲下去了。这个发明，这个右手边的这个是挺棒的。现在有拉扎大那个都有，10几块钱买了一个，塑胶的，不是木板的。高跟鞋破坏，我常常说研究这个发明出来高跟鞋的，听说是一个男的嘛，法国人，他这个肯定是给女人害的惨呢，还是怎么样暴富啊？研究了一个这么样的东西出来，破坏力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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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大。好，
深入入侵，深入入侵很容易说了嘛，对不对？现在说 COVID-19 就好了，COVID-19 bacterial infection 就是那个病菌感染啊，什么东西都属于这些情况，深入外侵入侵。如果我们从一个比较大的层面去看的话，为什么同样的 exposure 就是同样一群人去给这个暴露于这些生物的情况之下，为什么有的人他的那个患病，有些人不患病呢？或者我们说为什么年轻的他没有太大的问题，年纪大的他反而得病肺炎呢？当然了，这个是因为年轻的气比较足，现代的语言就是说年轻的他的免疫系统免疫力比较强啊，所以你的气足免疫力强，你就不容易生病。化学作用，你喜欢麻丢也好，你不喜欢它也好，你还得佩服它，对不对？90多岁了，我的一个同学是一个记者，他说甚至在10年前的时候，他都看到那个老马，他说当时老马都已经80多岁了，他跟着有一次去采访在朗高伊，他给老马吓坏了，说上午到晚上他没有听到，还是这样的走动。他说我们年轻他几十岁啊，我们都感觉到有点累啊，他这还是挺行的啊，他真的是厉害啊。我听说了他吃控制的很厉害的，然后每一天他都会在他的一个跑步机上走 walk， 他家里面有一台的 walk， 吃是他完完全就是那种我吃就因为我要活着，他不会为了吃而吃。吃就不多说了，你们知道的可能都比我多啊。Make water your drink of choice, not whiskey。这个是我常跟我同学讲的啊，喝水多好过你喝酒多，这个大家都知道啊。怎么吃？哎呀，大家都应该比我知道的更多吧。遗传因素，糖尿病大概是 15%， 马来西亚的数据是相当的惊人的。马来西亚的数据是 20% 糖尿病的 population 呢，马来西亚整个 population 20% 是糖尿病。而如果你把马来人分开的话，你可以发觉到马来人患糖尿病它的 percentage 会高到 28-30%， 很高。为什么呢？他们习惯性的吃太甜，吃甜的很厉害。而以前的时候你说在70年代、80年代的时候，他们那边很多的农夫啊、渔夫啊，运动量大，你吃了再甜的没有什么问题。80年代你去吉兰丹吃那的东西都是甜的，到现在都还是这么甜。可是那个时候，我还记得我在大学的时候，那个 final year 里面的 thesis 是搞糖尿病的，吉兰丹的人患糖尿病的那个数据是低过全马的，因为那边的运动量大。现在不行了，现在可能那边最高了，我不知道。可是整体来看，现在马来人的那个糖尿病的那个 percentage 是高到差不多28%。高血压，如果父母亲两个都是有高血压的，那遗传的机会是 23%， 23%。癌症这个有一个基因 BRCA 基因啊，如果说是没有的话，你还是有机会的啊 12%。如果说你是有 BRCA 的，那对不起，那个机会可能高达 70%， 70减掉12，你就比平常的人多了多少呢？就是多了what we call 58%。可是呢，在现代里面的医学里面有一个东西在研究的很热闹的是 epigenetics， 就是说那个这个基因啊，它有没有给唤醒啊 ？The expression of the genes that is important, not the genes。如果给唤醒的话，啊，你就中招了。啊，我们这边要讲的是什么呢？
没有任何疾病是 100% 遗传的，没有一个也没有啊。这个遗传表现学七机失衡，其实什么病都是七机失衡，就是失掉了平衡啊。跑马拉松的很多年纪轻轻就一大堆的病了啊，我的同学里面也有，或者是沙发土豆 couch potato 啊。你运动过度不好，运动太少那也不行。另外一个就是传宗接代，或者是当的是享受游戏。传宗接代什么意思呢？你看动物没有 on hit 的时候，你在异性再漂亮的话它不会受到影响，它不会 on hit 啊，没有在那个 season 它不会 on hit 的。然后呢人就不一样了，因为人会把它那个当成特别刺激的活动，而变成了这个我们说这个同房不再是为了传宗接代，而是当着一个游戏去了啊。而这个消耗过大的话就变成了奇迹的失衡。一宿未眠十月不补，这个是现代问题里面最大的一个。我看的病人里面成年人的不是躯体上的伤的话，十个里面七个是这个病，不能睡觉。睡眠有多重要我们看一看。这个是Dr. Mannick， 是很有名的这个专门研究睡觉的。你如果说一天睡好了九点开始办公，到了晚上七点啊，你精神的能力就是在退化。如果你有一个午休 siesta， 中国人很中国传统里面子午觉很重要的，就是十一点到一点这个时段，半夜十一点到一点，中午十一点到一点这个时段是很重要的休息的时间。如果你有一个午休的话，你的 performance 就不一样了啊，就是有一个 nap， 你的 performance 就起来啊。这个 nap 不用太长，19分钟里面就足够了。 A nap is as good as a night's sleep 啊。你如果有一个午休，你刚刚起来的时候你的工作上的表现就好像你刚刚早上睡醒来过后的那个情况一模一样。 Weekday deterioration， 一个星期的退化。你如果没有午休啊，一个星期里面完全没有午休，中间没有休息的话，你的工作的表现就一直在退化。这个睡眠啊，其实是个很重要、很重要、很大的一个问题。哎，我们都是不年轻了吧，对不对？我就希望大家，我常常跟我的同学说，他们说你认为那怎么样才是最健康？我说就。爱吃什么能够吃，爱喝什么能够喝，可是是理智的了啊。然后呢，想要睡觉的时候能够睡觉，这个是很重要的。中午你想要休息一下就休息一下啊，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睡眠不要小看，睡眠很重要。情绪问题是超大的问题。如果你在五年十年之前你问我的话，我会跟你讲是重病，全部都是重病啊， cancer 啊，癌瘤啊，那些东西啊，他 myasthenia gravis 很多 Parkinsonism 都是情绪的问题。今天你问我，我会跟你讲的，其实连你伤风感冒都是跟情绪有关系，很大的关系。传统里面中国人说气意而动之，你的这个气啊能够影响你的情志。什么意思呢？我们小的时候肚子饿了，你看那个 baby， 你吃了喂奶十分钟啊都哭了闹了，那个是气意而动之啊，气不足了。英国人说 hungry man is an angry man 啊，气不足了就是很难，那个情绪就很难受了啊。可是我们小的时候是你是得到 unconditional love， 就是那个完全没有保留的爱的，你一哭就让你喝奶了，
你冷啊，你闹就马上给你温暖了，啊，气意而动之是小时候的状况，然后慢慢长大的父母亲给你的要求就多了，不可以随时随便大小便了吧？你七岁的时候还可以喜欢小便就小便，大便就大便吗？不可以了，可以说迟迟两分钟就哇哇大哭吗？不可以了。我们在经过父母亲的锻炼，锻炼什么呢？锻炼跟社会的沟通，而改变了这个情绪变化的机动力，变成了什么呢？自意而动且。我的意识想到什么东西的时候，啊，那个时候我才生气的。什么意思？小孩子，你跟他说，哎，你怎么长得这么难看？不知道，他也是对着你笑，对不对？可是对一个女的也好，男的也好，你跟他说，你怎么今天穿得这么难看呢？成年人，你跟他说，你怎么今天怎么整，穿得这么难看呢？十个里面八个跟你讲，三天不睬你。这个是什么？自意而动气，意识在主导生命活动了。而这些年，这些成年人，你让他，哎，先不要吃饭了，今天讲课也讲得很迟，讲到晚上七点去，六点晚餐没有了，八点才给晚餐，没有问题，没有人会哭的，可能不满，可是不会哭，啊，自意而动气，气意而动志是气机里面怎么的变化。而引起情绪，不管是哪一个引起哪一个，到最后这个生气啊，就像一个滚球，一个雪球越滚越大。现在的社会呢，最常见的问题是什么？愤怒者众，少了慈悲心啊，容易生气的人多啊。那么能够做些什么东西呢？能够做的是什么东西？这个要谈起来，这个是一个大课题。我们的讲课里面当然说这个要十几个小时，简单的说呢，就怎么样，多把自己的慈悲心给唤醒。什么叫慈悲心给唤醒？我跟你说一个故事，这个是我在车里面听到的，是真实的故事。就是一个人，他在不知道槟城哪一家的那个私人医院，肯定不是南华医院了，餐馆里面吃，就是食堂里面吃，那食堂就好像餐馆嘛，放的音乐啊，吃，哎，他去的早了，整个餐馆整个食堂就他一个，享受着，吃的舒服了，突然间砰，门开了，一个男的带着两个小孩子进来，小孩子五六岁左右吧，小孩子一进来就开始两个人在玩在闹了，哎，我跟你追你啊，你追我啊，这边啊，吵啦。哎，那个第一个进来那个他就说了，完了，我这个午餐就给他们破坏掉了。然后两个孩子越吵越厉害啊，打架起来了啊，就是小孩子闹着玩在那打架，然后不小心撞跌了一桌子的碗碟，砰，哇，那个家伙忍不住了，他站起来走过去那个父亲那边，他说，先生，你难道不应该管着你孩子了？那个男的抬起头来看着他，就茫然地说，我不知道，他们的妈妈刚刚死了。同样的情况，刚才我说我不知道，他们的妈妈刚刚死了，你感觉到心里面有变化吗？同样的情况，同样的场景，同样的人马，同样的一切东西都一样模一样，那个愤怒起来了，怎么突然间没有了？为什么没有了？慈悲心给动起来了。我常常说，那些容易发怒的人啊，其实就是太不慈悲啊。你想一想这个啊，对人慈悲是输了吗？不是，对人慈悲是对自己好啊！啊，你那个生气起来和慈悲下去，那个里面的气机是完全不一样的。好，现在呢，就是讲了上天下地没有用，
对不对？练功嘛，就是要练，练功就是要让你尝试一下什么是练功。我们的方法是其实很简单，现在是打广告时间。打广告时间是怎么说呢？这边教大家一个很简单的东西，让大家放松的。啊，我常常说这个 proof of pudding is in the eating。要求大家就是不要躺在椅子上，坐起来。坐起来了之后呢，两个手放在胸前怎么样？像我怎么样？放在胸前。放在胸前了之后，你看啊，我一吸气，我的手臂开出去。我一呼，我的手臂就回来。我一吸，我又在呼。容易吗？容易吧，吸气开出去，呼气它回来，对不对？好，那么你跟着我想，我叫你做你就做，你现在先盯着屏幕看着那个蓝天，不要眨眼睛，看着那蓝蓝色的天空，不要眨眼睛，现在把眼睛轻轻的闭合，把手提到胸前，一吸气，两个手臂开出去，一呼，两个手臂回来，自己做，感觉一吸一开，就把整个人开到蓝天里面去。一呼一合，整个蓝蓝色的天空就进到我的身体里面。一吸，整个人变成蓝天了。一呼，一吸，蓝天包容万物，一呼，心胸里面是蓝天，一开就把整个人开出去给蓝蓝色的天空，一合，身体里面是蓝蓝色的天空，好，先把手收回来，放在大腿上，安安静静的。看着自己的呼吸，深吸一口气，去感觉一下。是不是感觉比较舒服了？
breathe in through your nose or your mouth, no problem. Mouth, nose, no problem.现在是不是感觉比较舒服了？好啦，眼睛张开。继续打广告。我们是长期办课的啊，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你可以自己联络我或者联络 Andy，OK？、Okay? 我们是在网上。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方法，你当然也可以自己选择自己在家里面练。OK。Andy， 我现在交给你了。